春行即兴，唐·李华。宜阳城下草萋萋，涧水东流复向西。芳树无人花自落，春山一路鸟空啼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宜阳城外长满了繁盛的野草，连绵不绝。山涧溪水向东流去，复又折回向西。春山之中，树木繁茂芬芳，然空无一人。花儿自开自落，一路上鸟儿空自鸣啼。